大家注意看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香蕉新吃法，大酒店1份要88，在家做成本只要几块，酸酸甜甜，特别好吃。首先将香蕉去皮，切成1指宽的小段，接着放入2勺玉米淀粉，用你发财的小手给它拌匀，然后再撒入适量的清水，再加入少许的淀粉，让每一段香蕉上都能均匀地裹上一层淀粉。6成油温下锅炸，刚下锅千万不要去动它，让它有个定型的过程，炸至表皮金黄酥脆，再给它捞出。碗中加番茄酱、白糖、米醋、水，好吃的糖醋汁就调好了。锅留底油，倒入糖醋汁，开大火熬至粘稠，然后倒入炸好的香蕉，再撒上一把黑黑的白芝麻，开大火翻炒均匀即可，酸甜绵糯，大小朋友都爱吃，你也试试做起来吧。